巴黎开奥运会22度，你说在这种地方有必要去安空调吗？床是一次性的，那他不就睡个觉吗？你要多高级的床呢？这不是法国这个巴黎开奥运会是吧？然后啊，我在简中互联网上就看到一些人说这个法国啊，办的寒酸啊，什么人法国那个什么奥运会那个奥运村那个床是用纸做的，哎，以什么一次性的，说法国那个奥运会那个运动员住的那个地方啊，哎，感谢巴基总的水晶球子，感谢巴基总啊，说人家法国开奥运会那个奥运村运动员住的地方啊，那个床是纸做的，说那个法国那个奥运会运动员住的地方没有空调，哎，然后呢，反正就是各种吧，很寒酸，哎，而且啊，就是觉得法国奥运会啊，就是办的不上档次，哎。那么就是我就挺好奇的，我就去查了一下法国巴黎的温度啊，因为法国它的气候跟我们这儿不一样，你看我们这儿现在是7月份是吧？热的不行，那外面30多度甚至40度，它法国那边不是这个气候。那我去查了一下巴黎的温度，你好家伙，那过2天最高温度也就是25、6度，最低15、6度。那这个温度是有多低呢？你知道哈尔滨吧？我前几天刚从哈尔滨回来，就这个温度比哈尔滨还要低好几度。你说在这种地方有必要去安空调吗？对不对？我觉得不安空调才是正常的。你安空调，我觉得这不是正常人的行为啊！你说你这最高25、6度是吧？平均下来可能这个白天可能就是23、4度、22度，你安毛线空调啊，对不对？就是所以说，就是老是带着自己的这种叫什么呢？这个叫什么呢？自己的这种周围的这个生活环境去看待别人。你包括说这个法国奥运会办的这个寒酸，床是一次性的，那他不就睡个觉吗？你要多高级的床呢？他就睡个觉嘛，对不对？能满足最基本的需求就可以了，能省就省嘛，这个有什么问题吗？对吧？这个咱们自己花钱办事也是这样的，对不对？能省就省，就睡一觉就完事了，我觉得没毛病。你说这有啥毛病呢？是不是？你好，你在哪个城市啊？我在南宁，然后我刚从欧洲就是研究生毕业回来。好，你想说什么？然后我想佐证一下，就是确实在欧洲那边，它的温度确实不用开空调，因为我在欧洲2年，就晚上几乎没开过空调。OK， 你在欧洲哪个城市啊？在西班牙。在西班牙，它最高，而且它的昼夜温差比较大，就是它中午40度，然后晚上可能就27、8，就27、8度也没有到开空调的必要。好的，行，好，还有什么想说的？还有，其实他们睡的那个床啊，它其实不像中国国内那种什么红木那种，它不讲究，它都像宜家那种简陋的那种样板房。其实我们租房都是那种很简陋的床，其实大家都这样子的。好，知道了，感觉挺正常的。好，就这样，谢谢。感谢各位看完本期片，更多内容请关注护城风，注意是简体的 ，UID 498697661，切片内容请关注我护城风，注意这个护是繁体的。UID 90473880，切边为我个人爱好，非护城风本人账号。谢谢大家。